下来我们来注意到的这一台就是宾士的 EQ 家族当中的 SUV、嗯、就是 EQE SUV、嗯、是不是真的有可能明年会来呢？目前外传都说明年应该会来了，可是要来也要排在 EQS SUV 之后、啊、他们的电动车的 SUV 就是 SUV 这个字一定要出现了、啊、可我想在这个宾士的这个 EQ 的车型上面，我觉得 EQE SUV 我觉得是可以值得期待，而且我相信会很多这种口袋深的买家会注意这款车型。为什么？我们想到它的 EQA 跟 EQB 其实是由改电而来的，而且它在这车型上面是属于过去比较入门的车型。那 EQS SUV 就它先前已经发表的大型的这种纯电 SUV 又属于比较高端的。我们看到 EQS 那个房车已经价格已经是五六百万那种等级啊，你也可以看预料届时的 EQS 的 SUV 价格也是不菲，因此这台 EQE 就显得格外重要，因为你可以把它的尺码想作它就是 GLE 的尺码，但是它没有 GLE 长，也没有 GLE 高，但是它的轴距却超过 GLE 来到三米以上，这样子的表现让它在动力上面它也表现得相当不错。现在电动马都很强嘛，最重要是续航力，它续航力可以从400公里到600公里这一段期间，因此在这样的动力之下又配合它的安全，未来说它可以达到。今天我们组成了黄金陆战队，那就是露营的路，最美落雨松营地，汽机车也能轻松露营，一起评车聊露营，哈，五分钟简单出大菜，地球黄金线有完整的露营攻略，一起来 chill 一下吧。